客家菜是客家这支独特的民系在求生求变的过程中生存智慧的一种味觉体现，它是在特定的生态环境里发生，并在特定的生态环境里发展着的一种地方菜肴体系。客家人并不是直接从中原来到现在的客家地区的，第一次大迁徙的中原汉人在长江流域的江淮及鄱阳湖地区落脚，并且在那里滞留了数百年之久。中原的饮食习惯因为地理环境的改变，在那几百年里被淡化了不少。当他们再次往南方搬迁时，携带着的已经不完全是黄河流域的饮食习惯，而更多的是长江流域地区的烹饪手法了。到了梅州地区，客家人总算有了真正属于自己的家园，可以安身立命了。数百年来定居下来的客家人与梅州土著居民经过长时间的融合，创造出了兼容并蓄的客家文化，客家菜也在这种融合中形成了自己独有的风味和做法。传统客家菜的味型以咸、烧、肥著称，这是客家话里的三个字。这里的咸是入味、味道足的意思，烧是烫、热的意思，而肥则是浓郁、汁香汁厚的意思。客家菜的食材和客家人的居住环境密不可分，客家人依山而居，靠山吃山，兽、畜、禽、鸟曾经都是养活了客家人的营养来源，而大量的树枝根、草枝叶则是让客家人在大山里克服瘴疠邪毒、调养身体的功臣。这些食材是传统客家菜的重要构成要素。由于客家人长期以来身居山林，交通极其不便利，外来的物料运输成本高，因此传统客家菜的烹制调味料和香料都用得极少。这本是条件所限的无奈，却练就出了客家菜厨师大道至简的真功夫，也成就了客家菜原汁原味的荤素平衡的味觉特点。从烹饪技法上分，客家菜包含了炒、焖、焗、腌、酿、穿、扣、蒸、炖、包等手法。炒，梅州客家菜炒的技法里面有两大特点，一是芡头准，虽料头少，但是成菜明油亮芡，质感丰富；二是用猪油、姜蒜、酒糟、鱼露和金不换奠定味型，成菜有淡淡的酒香，是客家菜炒制的味蕾标识。代表菜有客家炒猪肠、黄鳝炒苦麦菜、糟水咸菜炒牛肉等。焖是客家菜常用的技法，因为凡是焖的菜式，其原料大多是带骨，而且比较大块的。在最传统的客家菜里面，鸡鸭猪狗羊是主要肉类食材，所以客家菜对焖的技法掌握得非常熟稔，无论是生焖、炸焖还是熟焖，都有其独到的做法。代表菜有曲米红焖肉、土姜焖狗肉、酱焖土伦、板栗焖鸡、鱼露焖猪脚等。焗在客家菜里名气很大，从手法上讲有和上焗和砂锅焗两种，从风味上分有盐焗和香焗，其中盐焗是客家菜的独特技法，把食材用竹壳纸和草纸包裹，放进炒烫的粗盐里，用微弱的柴火焗制。盐在这里既是热源，也是唯一的味道来源，成品最大限度地保持了食材的原香，风味独特。这种烹调方法来自于山边客家人在迁徙过程中保存食物的灵感和智慧，也是客家菜大道至简的典范之作。
另一种是香菊，将生的食材腌制马味，放进砂锅和料头一起爆香，蘸酒调味，加盖焗至熟，锅内有汁，有焦香的风味。代表菜有砂锅焗鳙鱼头、砂锅焗鱼泡等。客家腌以梅州腌面名气最大，腌之所以成为客家菜的标签之一，某种程度上是因为这个腌字给大家带来的困惑和好奇。明明看着是拌出来的食物，为什么要说腌呢？这是因为古汉语里面腌是有腌字和拌制两种意思的，后来汉语的腌字剔除了拌的功能，而客家话却一直保留了腌字的这个功能。在客家菜里，这种腌指的是温拌，是把食材熟化后和调味料一起合拌。腌的既可以是主食的米粉、面条、板皮等，也可以是肉类和食蔬，比如腌牛肉、腌百叶、腌苦麦菜等等。腌料汁是客家腌的灵魂，用来腌粉面的调味料的制作，是把香葱放入熟猪油里炸出葱香味，再把滚油淋在容器里的鱼露上面，制成鱼露香油。烫熟的粉面全靠着浓香的猪油和鱼露拌匀入味，而用来腌肉和素菜的料汁里面还会加入炒香的酒糟，起到糖和料酒的作用。酿菜在客家菜里有丰富的体现，是客家人把荷塘汁鲜与汁香浓厚的猪肉相交融，并且巧妙地附着于清素的食材之中，使它们的味道相互吸附的烹饪技法。最著名的是客家酿豆腐，另外苦瓜、茄子、辣椒、香菇等都是常用的酿菜介质。酿制好的食材先煎后焖，带汁滚烫上桌，是客家人餐桌上的家常味道。川是客家话，客家菜的川相当于生滚，是指在滚沸的底汤中下入主食材和配料，滚至食材成熟调味即可。客家川要求食材必须非常新鲜，特别是肝、腰、肠、肚这些动物内脏，在只有盐和胡椒调味的清汤里，要做到鲜甜清香，必兴的只有酒糟和姜丝，这也是客家菜的厉害之处。代表菜有糟汁姜丝川鱼片、咸菜糟水川三极地、西红柿香菜川牛肉等。扣是一种极具仪式感的烹饪技法，首先是将生料腌过或制成半成品，经手工器作或刀工技巧加工成型，使其整齐美观，再把它盛在器皿上，蒸制成熟后倒扣在出菜的盘碗上即成，是客家宴席里面必出的菜品。代表菜有梅菜扣肉、拱桥肉等。不扣只蒸的烹饪方法在客家菜里运用的也非常普遍，蒸菜是客家人迁徙途中留下痕迹最多的味道。在闽粤赣客家地区，蒸菜的技法是一脉相承的，由于食材新鲜地道，蒸菜特别容易发挥客家菜原汁原味的特点。代表菜有蒸盐鸡、铜骨蒸猪肠头、黄花菜蒸鸡顶肉等。炖是一种间接加热的处理方法，通过炖盅外的蒸汽产生的高热，使炖盅内的汤水升至沸点，把炖盅内物料胀发汁黏，由于密封隔水加热成熟，使得成品原味不失，营养精华最大限度留存在汤里，且口味鲜甜香滑。代表有猪肚炖鸡、蚝豉炖肘肉等。煲是以汤为主的烹制方法，客家菜中善于采用丰富的山野之根、各种具有药用价值的植物根茎和鸡、鸭、猪骨等搭配，
是客家菜里面药食同源的拳头菜品，代表菜有五指毛桃包脊骨、艾根包鸡、红曲米包鸡等。不论是离故土渐行渐远的跋涉迁徙，还是漂洋过海的下南洋岁月，客家人的生活总是经历着别离和感伤，也因此对团圆和聚首有着不一样的期盼，使得他们对团圆的仪式感非常在意，这也体现在欢聚时的宴席文化上。最突出的一点就是离不开各种的圆，客家话里把丸子状的食物都叫做圆，一是语言习惯，客家话圆丸同音；二是以物达意，对团圆的深切期盼。所以在梅州客家人的大小宴席上，永远离不开各种盐类，而各种肉质的圆和素菜圆的制作技艺也一直很好地传承了下来。最具梅州特色的是开锅肉丸，手工捶打的有鱼肉丸、猪肉丸、牛肉丸、猪肚丸，还有素的香菇丸、萝卜丸、米粉丸、艾叶丸等等，种类非常丰富，是客家人既家常又能登大雅之堂的菜品。除了圆，板也是梅州客家人饮食文化里重要的一种体现。板是指用稻米磨成粉制作而成的各种主食和点心。梅州是一个有着2000年稻米种植历史的地方，早在明代就有了粘、精、糯的分栽技术。这里的稻米因质量好、产量高，被誉为嘉禾。1733年，朝廷决定再次设州，雍正皇帝因嘉禾而钦定州名为嘉应。可见千百年来，这里的百姓很好地掌握着种植稻米的技术，并以稻米为主要粮食。粘米、糯米、精米不同的粘稠度和口感，可以制作出非常丰富的稻米粉制品。加上后来客家人的到来，他们带来了黄河、长江流域地区面食的制作技艺，用米粉代替面粉，极大地丰富了梅州稻米入馔的品类。板文化因此一直扎根在老百姓的生活里，板类食品的制作技艺遍布梅州所有县区。以大埔小吃为代表的客家板品质多达200多种，其中作为点心的板食和各种圆一样，数百年来都没有离开过客家人祭祖的神台、喜庆的宴席和家庭的餐桌，一盘一碗从舌尖端到心间。在和闽赣接壤的平原县和蕉岭县，由于和闽赣山水相连，很多食材都是一样的，因而在菜肴的烹饪手法上，更多的是承袭了闽赣两省客家菜的做法。这里崇山密林多，土壤覆膝面积大，养生食品和菜肴是这里的主要特色。丰顺县和潮汕地区相连，是潮客文化交融的地区，百姓之间血缘亲近，婚嫁频繁，饮食文化上更是相似度极高，海产品和山野之食在这里和谐共存，菜肴的制作手法也是潮州菜和客家菜融会贯通。五华、兴宁两县和惠州河源交界，这里酿酒业发达，豆腐文化丰富，河鲜烹饪技巧成熟，菜品的制作有东江客家菜的特色。大埔县以特色小吃见长，是客家板文化的集中地，同时客家药根入馔也是大埔最有代表性，药根鸡是药食同源的最佳代表菜。梅江区和梅县区历史上一直都是州府和市府所在地，是政治文化中心和商业最发达的地区，也是梅州餐饮业最集中的地区。这里的客家菜品种丰富，被市场和外界的认知度高，既是传统客家菜的集聚地，
也是能感受新客家菜融合创新的地方。随着交通和物流的高速发展，餐饮市场已经完全打开，客家菜已经撩起了它神秘的面纱，吸引着八方来客。客家菜独特的烹饪技法，原汁原味的健康食材，极大地助力了梅州市两个世界长寿之乡和四个中国长寿之乡的认定。健康不就是人们对菜肴、对食品的终极追求吗？这里是世界客都，客家人之都，客家菜之都。